它就坏了。因为它没有加剂防腐剂，到手以后不拆封冷藏可以放10天，拆封冷藏可以放5天。对的，对的。今天衣服比昨天好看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，首选微辣大众辣度。笑声居然一样。没有油，没有水，没有加剂防腐剂啊！到手可以直接吃直接炫。记得领券凑单拍啊！主页第一个视频领券凑单49，直接拍的话是原价55块9。今天还能凑单领券。过年不回家过年吗？我们不回去。买了一罐底下有水不宝，如果你倒出来有汤有水的话，那就是坏了，你直接找客服售后吧。因为咱家毕竟是生鲜产品，可能会有坏的，有坏的你直接找客服，你拿着罐找客服，你说我那个买的鸡爪坏掉了，让他给你处理一下售后。看一下还有谁家可以代爪的指甲盖都给大家拔干净、处理干净、压好发出的啊！到手可以直接吃直接炫。这我买的墨酸奶妈妈。等上门安装吗？是啥意思？鸡爪还需要安装吗？有没有代吃服务，宝宝？上门给你代吃，宝宝。直接寄我家来，我帮你直接上门代吃。可以上门代吃，宝宝。直接寄我家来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尝一尝，吃姜辣口的，香香脆脆辣辣的，好吃吧宝？尤其晚上当夜宵啊，追个剧啊，配点8加1啥的。过年期间想单盘菜，平时当饭吃都可以啊。开胃又解辣。妈，给我拿个盐线来。宝，今天还有最后一天啊，宝宝这个活动啊，这个啊，赶紧去冲宝宝。今天1罐减7块，2罐减10，3罐减20，宝宝从来没有吃过的宝宝赶紧去尝一下。错过今天就没有这个店了，宝宝。明天的话都是55块9了，所以说一定要趁着4有的时候赶紧拿下啊。薅羊毛也合适，囤货也合适，宝宝。今天拍今天发，48小时左右到你家，宝宝。没吃过的话赶紧去尝一尝。哪个是我的呀，妈妈？高的宝宝，买了3罐，感谢我们家宝宝下单，拍过10号记得来找我们领1罐啊。无骨跟有骨的哪个好吃？纯鸡爪好吃，一样链接第3个选项。瓦维鸡脚里面全是有骨小鸡爪，买了3罐，宝你领券了吗？3罐领完券的鸡爪是147块7哦。看这掌中宝都特意给大家切开了，指甲盖都拔干净，处理干净，压好发出的啊。到手可以直接吃直接炫。云南普洱发货。上面这不是我吃的，我不吃他吃的。上面是我吃的，一会儿我吃了它。上面一会儿我吃了，宝宝，那是我吃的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，首选微辣大众辣的中辣、火鸡面、特辣跟这什么辣。对的，拍1发3，拍2发6，拍10给1，宝宝。香香辣辣脆脆的宝宝，直接去拍有骨的宝宝，有骨的话很好吃啊。我们只推荐1号链接第3个选项宝宝，零售后无数次选择，只要你吃过1次会无数次回购宝宝啊。妹妹工资一天多少？你猜一下妹妹一天工资多少？2个人互相嫌弃。也不必如此暧昧啊。我们俩只不过是在同一个人的肚子里出来的而已，宝宝，仅此而已。不咱自己画的吗？是的，天生就这样呀，2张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，首选微辣大众辣。妹妹让他主播都播的也不行啊，妹妹。你想上你就上嘛。不是我播一会儿我就走了啊，你让妈给你播吧。拍有骨的宝宝，拍有骨的啊！1号链接第3个选项宝宝，瓦维鸡爪宝宝啊，没吃过的话可以去尝一尝宝宝，特别好吃。拍1发3，拍2发6，拍10给1宝宝，1罐是500克宝宝，1罐是500克，里面只有鸡爪和菜根宝宝，我只推荐这个选项，
因为这个选项真的好吃。